快买包子吃。咋个我也不？不打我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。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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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哎呦，痛死了！2块买包子吃，行行好，好人一生平安。2块买包子吃。那1块没得。还给1块。那谢谢啊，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，老板生意兴隆，万事如意，心想事成，长命百岁啊！谢谢老板啊！来，兄弟姐妹，刚才那位阿姨真的很好，是不是？我们也去感谢一下她。等一下拿一袋大米，拿个洗发水给她。为什么这款洗发水我一直在推荐给大家？兄弟们，这个洗发水它真的是草本萃取，里面有艾叶啊、山茶籽啊、辣木籽啊、侧柏叶这些草本萃取精华在里面。去感谢一下那位有缘人啊！阿弥陀佛，大姐好，好不好卖？好卖，怎么还没卖完？这个好多钱一斤？5块2斤。哎，刚才我走这里过，谁给了我2块钱？我。你给的？那你怎么这么好？你认得我？不认得。不认得你还给我2块钱啊？你这个人很好哎，有200岁。哎，老板娘全部要了，对不对？1、2、3、4、5、6块。30块。这里的这个茄子是你的？茄子好多钱？茄子2块钱斤。全部要了，对不对，老板娘？对的。他带我去干活，他开那个砖厂的，我去搬砖。他说给800块1个月，你说他会不会骗我？啊？不骗的，是我800块钱是付得起的。那你称呢？称了。他真的全部要了。阿姨有点不相信的啊。这个装起，我帮忙啊。行不行？行啊。装好了，再拿个袋子把茄子装起来。卖完回去，等一下城管来了要你走，是不是？城管来不来？来不来？来呀。自己种的。自己种这么多。10斤。10斤是吧？10斤。50块。50块。50块钱。多重？3斤6两。3、4斤。3、4斤，老板有钱。4斤，24得8块。8块。58块。58块。2块，2块不找了。那不要找了。不要的啊。阿姨，你好，同志，辛苦了啊！辛苦了。阿姨卖完了，回家了。谁包的谁就今天发财。我告诉你，谁个个都发财。这样子，老板娘，这个阿姨人很好，刚才也帮了我非常的心善啊！您这样支个红包给我，我感谢一下这个阿姨。阿姨送个红包给你。不要了啊！不要了。为什么不要？你是做好事不图回报，是不是？是不是这样子的？有了。有了，这个阿姨，这个阿姨很上心啊！你看，阿姨，你看啊，你看我这个帽子啊，来嘟。阿姨，大姐，我是这样子的，我是出来呢结交有缘人，扮成这样子的。我看一下，我一路过来会不会有人可怜我啊？有这个善心啊！今天就是你就是很善良啊，所以的话，这就是你应有的回报，好不好？一点心意，拿着，拿着，
开不开心？开心。开心啊！开心这样，再送一袋这个贵州的。哎呀，这个稻仙关这个农家米，送一袋这个米回去吃，这米软糯香甜，好吃的啊。还要送米啊？哎，你人好嘛，是不是？那必须要送了。啊，来再送瓶这个洗发水回去用，好不好？好。哎，开不开心？开心。开心啊！哎，你看。这是一个你的善意啊，换取来了这个小小的这个回报，这也是你应得的啊！祝您家庭幸福啊！啊，好的，好人一生平安啊！好，我这个等一下过来拿啊，帮我看一下。好，再见啊！哎，好买1.5块是不是太贵了？不贵呀，啊！我不是要哦，大叔，我不要哦，啊，我是专门下乡唱歌的，我唱首歌给你听啊，好不好？我唱个什么歌？我想一下啊，今天出街花莲寨，老母亲有交代，玉米要我卖几块，这玉米卖几块？唱的好不好听？啊，好不好听？好听啊，好，可以啊，大拇指点起来了。那这样子，我唱歌是要收2块钱的，大叔，收2块钱，可以不？可以啊。这个玉米怎么吃的？啊？拿高压锅煎呀，拿高压锅蒸。那这个生的能不能吃啊？啊，不好吃。不好吃，要煮来吃。这样子的。那送2个玉米给我了，我回去试一下。用高压锅是吧？用其他的锅不行啊？不行啊？哦，那用那个。今天又出来结交有缘人了。兄弟们，等一下去感谢一下那位有缘人，我真的是太难了。就那些大网红啊、大明星，他们就那么多人喜欢吗？人家带货，各种的支持，买。而阿姨带点货，有些人就说：“阿姨，你传递正能量，你带什么货？你要是带货，我以后我都不给你点赞了。”兄弟姐妹们，阿姨只是想将自己吃过、用过不错的产品推荐给大家。比如啊，兄弟姐妹，我今天又拿1箱出来送给那些有缘人啊，送给叔叔阿姨。就这个香港九龙的透骨贴啊。我说实话，我自己用了1年多，因为我平常看手机老是低个头，老是这个弯个腰，所以的话我自己真的能用得上，而且很多叔叔阿姨啊，尤其干重活干累活，他们真的能用得上。兄弟们，去香港这样子一盒要69.9块哦。今天我也兄弟姐妹们豁出去了，我给厂家谈了一个机制，拿39.9块，兄弟姐妹们给你们到手6盒，6盒就是72片啊，收到货，兄弟姐妹们。你们先拆开其中1盒去感受，如果对咱们有帮助，您给阿姨做个宣传就可以了，兄弟姐妹们。这次我对这个透骨贴非常的有信心，而且收到货，兄弟们你们不要着急，拆开1盒去体验的。如果对咱们有帮助，咱们就留下来；如果没有帮助，兄弟们你就原路返回，把这个拆的1盒啊，你用个几天不行，把它丢了啊。兄弟们，我就是厂家，他就是这么有信心，阿姨也有信心，因为我用了有1年多时间了，兄弟姐妹啊。然后很多兄弟姐妹说，阿姨怎么下单？我不会下单。点开阿姨的这个头像啊，再点商品橱窗，然后的话你就往上面滑啊，如果还有其他的商品都有啊，这个透骨贴你就可以看到了，去下单，好吧？我其他的不多说了，我也去结交有缘人去了啊，兄弟姐妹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感谢。用什么水？是自来水还是井水还是河水煮？什么水可以？其他锅不行？哦，那行。那大叔送2个给我，回去煮来吃试一下，可以不可以？可以啊，真的可以啊。好，那拿个袋子给我装2个，我回去试一下。等，不要猜，不猜就不猜。记住我的心，记住我的爱，拒绝我在这里等待。大爷，你说这个好甜，高压锅煮啊？那我拿走了，可以啊。
没得钱的了。好，我去那边买水喝去。谢谢了啊！直接，兄弟姐妹们，直接来，肉已经买回来了啊，买好了，然后我们走起啊！走，大爷，大叔，你好啊，还没卖完？没，这是你老婆吗？啊，是你是老伴啊？哦，你老伴蛮好哦，你也蛮好哦。哎，老伴，我拿了嘞，你老伴拿了这个给我的。哎，多少岁了阿姨？70岁了。70岁。74了，大叔。哦，那大叔跟阿姨，这样子啊，这个玉米多少钱一斤？1块5一斤啊。老妹，大爷，阿姨，把这个称的，搞个袋子啊，不要剥，直接称就可以了，好不好？7斤半多少钱，阿姨？7斤7两。你别说拿1块钱了。拿21块钱。41啊。71啊。11块。啊。11啊。哦，搞错了。原来阿姨说是11块啊，兄弟姐妹们，搞错了啊，11块啊，我以为说71块，我这个普通话说的不好嘞啊，11块钱啊，来，给钱，来，大爷，老板刚才给我钱了2块钱，先还给你，哎，不要你老人家2块钱，有钱了，老板哦有，阿姨。你管，我问你一下，阿姨，在你们家你们谁做主啊？他做主啊？谁管钱？我管了。你管钱，他做主是吧？好，那菜买完了，我们要不要叫叔叔阿姨跟阿姨跳个舞，跳个舞好不好？来，跟我学，我教你们啊，好不好？站起来，叔叔，你站起来啊！我在前面，你在后面啊！来，看啊，我教你们跳个舞好不好？来，站在我后面，来站我后面啊，这样子，看啊，这样子啊，这样子，来，这样，来，手指甲。可以了，演着啊，周周，老板们说要送块肉给你们回去吃，来，送块肉给你们回去吃，来的，不讲客气，好不好？老板说送块肉给你们吃，说你们2夫妻都很好，是吧？哎，相遇就是缘分，是不是？来，兄弟们。叔叔阿姨，再送个红包给你们，祝你们健康长寿啊，好不好？哎，平平安安，健健康康，好不好？平安是福啊！哎，啊，再见啊，拜拜啊！我们下一个有缘人，好不好，兄弟姐妹们？我们走起，我们下一个有缘人，我们把玉米往这里一放，好不好？老板没那么快回去吧，把这个玉米放你这里放一下，好不好？放哪里？没有这个多少钱？卖出去没有？130。行吧，这几块钱行吗？没有现金。我要去机场那边。阿姨，您可以借几块钱吗？我要去机场。没有钱。没有钱。他说我要去机场那边，能借个几块钱给我吗？干嘛要你？我坐车。下次过来还给你。借5块钱好不好？给你。那你不怕我不还给你啊？5块钱不还就算不还就算了。你这么大方的大叔。今天卖了多少钱？没卖到。没卖到。这个是种了多久了？种了3个月。3个月了。哦，好，谢谢你啊！好人一生平安，我先走了啊！好，今天又出来结交有缘人了，兄弟们，等一下去感谢一下那位有缘人，我真的是太难了，就那些大网红啊、大明星，他们就那么多人喜欢吗？人家带货，各种的支持，买，而阿姨带点货，有些人就说阿姨，你传递正能量，你带什么货？
你要是带货，我以后我都不给你点赞了。兄弟姐妹们，阿姨只是想将自己吃过、用过不错的产品推荐给大家。比如啊，兄弟姐妹们，我今天又拿一箱出来送给那些有缘人啊，送给叔叔阿姨。就这个香港九龙的透骨贴啊，我说实话，我自己用了1年多，因为我平常看手机老是低个头，老是啊这个弯个腰，所以的话我自己真的能用得上。而且很多叔叔阿姨啊，尤其干重活干累活，他们真的能用得上。兄弟们，去香港这样子一盒要69.9块哦。今天我也兄弟姐妹们豁出去了，我给厂家谈了一个机制，来39.9块，兄弟姐妹们给你们到手6盒，6盒就是72片啊。收到货，兄弟姐妹们，你们先拆开其中一盒去感受，如果对咱们有帮助，您给阿姨做个宣传就可以了。兄弟姐妹们，这次我对这个透骨贴非常的有信心。而且收到货，兄弟们，你们不要着急，拆开一盒去体验它。如果对咱们有帮助，咱们就留下来；如果没有帮助，兄弟们，你就原路返回，把这个拆的一盒啊，你用个几天不行，把它丢了啊！兄弟们，我就是厂家，他就是这么有信心，阿姨也有信心，因为我用了有1年多时间了，兄弟姐妹啊。然后很多兄弟姐妹说，阿姨怎么下单？我不会下单，点开阿姨的这个头像啊，再点商品橱窗。然后的话，你就往上面滑啊，如果还有其他的商品都有啊，这个透骨贴你就可以看到了，去下单，好吧？我其他的不多说了，我也去结交有缘人去了啊，兄弟姐妹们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感谢。我又回来了，刚才碰到我朋友了，5块钱还给你，不用了。多少钱斤了？你这个2块，2块啊？你要啊？我要了，帮你要了它，我要了，看多少钱，全部要，好不好？吃得完了？吃得完。这个可以留的嘛，14斤啊，豆子要了，好不好？3块啊？3块可以，没问题。你买这么多人去玩了？不是啊，我是拿出来卖的。拿出来卖？对，我朋友家自己种的，拿出来卖的。这个软子石榴，5块啊，5块在这里多少？28啊，28，然后32块钱，来30。35，不找了，那个不用你找了，大叔，收下，你都这么好，刚才不认得我，借5块钱给我，是不是？那几块钱不找了，不用找了，大叔真的不用啊，来，阿姨尝一下，谢谢了，啊，不客气啊，尝一下吧，阿姨，石榴，谢谢了，来了。那个膜不要吃啊，那上面的那个膜衣。我想买个鸡啊。哦。好不好吃？这个拿出来怎么的？不卖，没卖的，不卖的。怎么不卖呀？不卖你给我吃，来去啊。给你吃尝一下嘛，当然。不卖摆在这干嘛？我给你什么？差2个给我了。那你就是8块1斤。你买回来的？刚才那大姐要买，没得买啊！我是拿出来结交有缘人的啊，每个都这样，也放着笑。家里有啊。好了，这是我的心意，好不好？我家里有啊。谢谢你啊，大叔。来，再送个红包给你。不用，收下。不用啊，一个心意，好不好？因为今天你也帮了我啊，好人一生平安。再见啊！哎呀，走了。是阿姨，是这么回事，我是外地过来的，手机没电，然后又没钱，想借3块钱去那个太和，可不可以啊？借我3块钱。没有钱。哎，大叔，你可以借3块钱吗？没有啊。阿姨，你可以借个3块钱给我吗？没有啊。这个卖芋头的叔叔，可以借我3块钱去太和吗？啊？去太和，手上没有钱，手机没电了。啊？借我3块钱，下次过来还给你行吗？借你3块钱啊？然后要干什么？去太和坐那公交车，行吗？啊？你没有钱？对呀，没有钱，手机又没电。下次过来还你咯，好不好？没所谓，没所谓啊。哎呀，你怎么这么好？陪我？那你不怕我不还给你啊？钱不是很多钱，不是很多钱。你这卖这个芋头
好，你在卖货啊？好，谢谢你啊！好人一生平安，谢谢你大叔。今天又出来结交有缘人了，兄弟们，等一下去感谢一下那位有缘人，我真的是太难了。就那些大网红啊、大明星，他们就那么多人喜欢吗？人家带货，各种的支持，买。而阿姨带点货，有些人就说：“阿姨，你传递正能量，你带什么货？你要是带货，我以后我都不给你点赞了。”兄弟姐妹们，阿姨只是想将自己吃过、用过不错的产品推荐给大家。比如啊，兄弟姐妹们，我今天又拿一箱出来送给那些有缘人啊，送给叔叔阿姨。就这个香港九龙的透骨贴啊，我说实话，我自己用了1年多，因为我平常看手机老是低个头，老是啊这个弯个腰，所以的话我自己真的能用得上。而且很多叔叔阿姨啊，尤其干重活干累活，他们真的能用得上。兄弟们，去香港这样子一盒要69块9哦。今天我也兄弟姐妹们豁出去了，我给厂家谈了一个机制，拿39块9，兄弟姐妹们给你们到手6盒，6盒就是72片啊。收到货，兄弟姐妹们，你们先拆开其中一盒去感受，如果对咱们有帮助，您给阿姨做个宣传就可以了，兄弟姐妹们。这次我对这个透骨贴非常的有信心，而且收到货，兄弟们你们不要着急，拆开一盒去体验的。如果对咱们有帮助，咱们就留下来；如果没有帮助，兄弟们你就原路返回，把这个拆的一盒啊，你用个几天不行，把它丢了啊。兄弟们，我就是厂家，他就是这么有信心，阿姨也有信心，因为我用了有1年多时间了，兄弟姐妹啊。然后很多兄弟姐妹说，阿姨怎么下单？我不会下单。点开阿姨的这个头像啊，再点商品橱窗。然后的话，你就往上面滑啊，如果还有其他的商品都有啊，这个透骨贴你就可以看到了，去下单，好吧？我其他的不多说了，我也去结交有缘人去了啊，兄弟姐妹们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感谢。过来还钱给你，拿到钱了，对呀，谢谢你啊。啊，这芋头你的，多少钱一斤？我帮你要了它。啊，我帮你要了它。2块钱呢？2块钱。哦，你称一下，看多少钱，好不好？你看天气又下雨，让你早点回去啊。都卖完了，都走了，他这么早就回去了。哦，10斤呢？10斤。哦，这个呢？这个1块5给你。哦，那行，可以，全要了，好不好？大叔，你怎么这么好，不认得我也借钱给我？出来就是这样的嘛，1斤有6块钱的。啊，26。2斤5两。啊，36块钱。谢谢啊。啊，谢谢。不客气，谢谢你啊，大叔，今天谢谢你帮忙。再送几个石榴给你吃，这个自己家朋友家自己种的。啊，帮你放篮子里。啊，谢谢啊。不客气。你也回去了是吧？回去了。开个石榴尝一下，朋友家自己种。亮啊！亮啊！有没有60岁哦？70岁了。70岁了，哎呀，看不出哦。看一下，个个饱满，来尝一下。好不好吃？好甜啊！来，还送个红包，好不好？好人有好报，好人一生平安。那走了，再见啊，大叔。谢谢啊，你从我买的这个做啊，谢谢。再见啊，大叔。需要的人打造一个天堂，歌声是翅膀，唱出了希望，所有的付出只因爱的力量，和你一样。借2块钱给我行吗？不行。啊？不行。随便借钱给你的嘛哈。这样子，他能借我2块钱吗？我外地过来的，手机都准备卖掉。哎呀，不用借，我给你，给2块钱给你，送你这么好啊！哎，2块钱了，哎，谢谢你啊，谢谢你啊。给个早餐你吃啊，外地来的吃早餐。你这么好啊？吃。那谢谢你了。啊，不用谢，去。你说阿姨你说那个人说我骗人，你说我骗不骗人？不知道。不知道。我不知道。如果我向你借钱，你会给吗？哎呀，我不给路，直接给你三色茶。大叔，你这花生
5块5。借我2块钱有吗？借我2块钱好不好？没有啊。你又回来了。今天又出来结交有缘人了，兄弟们，等一下去感谢一下那位有缘人，我真的是太难了。就那些大网红啊、大明星，他们就那么多人喜欢吗？人家带货，各种的支持，买。而阿姨带点货，有些人就说：“阿姨，你传递正能量，你带什么货？你要是带货，我以后我都不给你点赞了。”兄弟姐妹们，阿姨只是想将自己吃过、用过不错的产品推荐给大家。比如啊，兄弟姐妹，我今天又拿一箱出来送给那些有缘人啊，送给叔叔阿姨。就这个香港九龙的透骨贴啊，我说实话，我自己用了1年多，因为我平常看手机老是低个头，老是啊这个弯个腰，所以的话我自己真的能用得上。而且很多叔叔阿姨啊，尤其干重活干累活，他们真的能用得上。兄弟们，去香港这样子一盒要69.9哦。今天我也兄弟姐妹们豁出去了，我给厂家谈了一个机制，拿39.9，兄弟姐妹们给你们到手6盒就是72片。好，收到货，兄弟姐妹们，你们先拆开其中一盒去感受，如果对咱们有帮助，您给阿姨做个宣传就可以了。兄弟姐妹们，这次我对这个透骨贴非常的有信心，而且收到货，兄弟们你们不要着急，拆开一盒去体验它，如果对咱们有帮助，咱们就留下来，如果没有帮助，兄弟们你就原路返回，把这个拆的一盒啊，你用个几天不行，把它丢了啊。兄弟们，我就是厂家，他就是这么有信心，阿姨也有信心，因为我用了有1年多时间了，兄弟姐妹啊。然后很多兄弟姐妹说，阿姨怎么下单？我不会下单。点开阿姨的这个头像啊，再领商品橱窗，然后的话你就往上面滑啊，如果还有其他的商品都有啊，这个透骨贴你就可以看到了，去下单，好吧？我其他的不多说了，我也去结交有缘人去了啊，兄弟姐妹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感谢。现在是不是向你给钱了？直接把我给你了。我知道，我现在有了。给你吃小餐吗？我现在有了，我过来还给你。怎么不还呢？对呀，你看我不用还了。要，有就有还。哎，是不是？那就不拿。这个多少钱一斤？10块钱嘛。10块钱，你卖给我吧。哦，卖给你的。对呀。啊。我的意思是你卖了，你好走。这个位置给我，给你。我卖这个榨菜。哎呀，你用这个7块钱吗？不用，你看我现在卖这个，我碰到我朋友了。哦，买家球有没？对，买榨菜。你吃过这个榨菜没有？吃过。你们广东人喜不喜欢吃榨菜？喜欢啊。你怎么会给那么多钱给我？给7块钱给我？你是外地人吗？你是外地人就很容易的嘛，对不对？我的儿子也是去了外地嘛，你知道吗？哇，真的，你儿子也去了外地。阿姨，你这么好，再送个红包给你。哎呀，不要，阿姨，不敢了，不要真的，拿着，是我一个心意啊。哎呦，好人一生平安。谁来了吗？好猪肉，哎，行了，谢谢你啊，真的好人哦，哎，你也是好人啊。我们的好人，好人真的好人。好，再见啊，阿姨。好，谢谢你啊，拜拜。愿你山冬暖，愿你春不寒，愿你天黑有灯，下雨天有伞，愿你不孤单，总有两人伴，愿你坚强勇敢，所想都如愿。也许会伤感，也许会感到疲倦，人生的路风云变幻，难免有遗憾。愿你的心间永远温暖像春天，阳光普照灿烂每一天。愿你的心间永远温暖像春天，阳光普照灿烂每一天。感动了，愿你春不寒，愿你天黑有灯，下雨天有伞，愿你不孤单，总有两人伴，
愿你坚强勇敢，说想都如愿。也许会伤感，也许会感到疲倦。人生的路风云变幻，难免有遗憾。这个多少钱斤，大哥？啊，大哥，我拿这个帽子给你换两，可不可以？叔叔，我用我的帽子给你换个西瓜吃，行不行？行不行？帽子戴不了，哦，主要不是戴不了，主要是亏本啊，是不是？能给你换个西瓜吃吗？啊，阿姨能换一扎这个辣椒苗吗？用帽子给你换个辣椒苗，交换一下嘛。哦，那你能不能就是给一扎给我，或者下次我再。今天又出来结交有缘人了，兄弟们，等一下去感谢一下那位有缘人，我真的是太难了。就那些大网红啊、大明星，他们就那么多人喜欢吗？人家带货，各种的支持，买。而阿姨带点货，有些人就说：“阿姨，你传递正能量，你带什么货？你要是带货，我以后我都不给你点赞了。”兄弟姐妹们，阿姨只是想将自己吃过、用过不错的产品推荐给大家。比如啊，兄弟姐妹，我今天又拿一箱出来送给那些有缘人啊，送给叔叔阿姨。就这个香港九龙的透骨贴啊，我说实话，我自己用了1年多，因为我平常看手机老是低个头，老是这个弯个腰，所以的话，我自己真的能用得上。而且很多叔叔阿姨啊，尤其干重活干累活，他们真的能用得上。兄弟们，去香港这样子一盒要69.9块哦。今天我也兄弟姐妹豁出去了，我给厂家谈了一个机制，拿39.9块，兄弟姐妹们给你们到手6盒，6盒就是72片啊。收到货，兄弟姐妹们，你们先拆开其中一盒去感受，如果对咱们有帮助，您给阿姨做个宣传就可以了。兄弟姐妹们，这次我对这个透骨贴非常的有信心。而且收到货，兄弟们，你们不要着急，拆开一盒去体验它。如果对咱们有帮助，咱们就留下来；如果没有帮助，兄弟们，你就原路返回，把这个拆的一盒啊，你用个几天不行，把它丢了啊！兄弟们，我就是厂家，他就是这么有信心，阿姨也有信心，因为我用了有1年多时间了，兄弟们啊。然后很多兄弟们说，阿姨怎么下单？我不会下单。点开阿姨的这个头像啊，再点商品橱窗。然后的话，你就往上面滑啊，如果还有其他的商品都有啊，这个透骨贴你就可以看到了，去下单，好吧？我其他的不多说了，我也去结交有缘人去了啊，兄弟姐妹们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感谢。给你，给一扎给我。好，这个多少钱一扎？2块钱一扎。哦，那这里2块钱。那我这个帽子是5块钱买的，我给你。帽子我不要啊，我看一眼。看一下。哎，我说了，这个帽子给你换。啊，这个是你的了。钱呀。啊，这个钱是你的了。阿姨，这个钱给你了。啊，开不开心？开心。那阿姨，这个辣椒苗我帮你买下来，你数一下看多少？我20扎。哦。没有卖出去1扎吗？我没有卖。没有卖。我刚买的。哦，20扎还没有卖出去1扎。那20扎40块钱，对吧？是。来，1、2、3、40块钱。还有，阿姨，送点东西回去给你用得上。这个是洗发水啊，这个防掉发、防脱发的洗发水啊，这个高提雅的，然后它是植物萃取的，里面有何首乌侧柏叶啊，还有那个姜根啊，然后怕掉发、怕脱发，这个防脱防掉发的啊，这个呢是一个山药葛根玉米根啊，停添加的，然后的话开水一冲就可以了。这个用开水一冲就可以吃，哎，还有这个茯苓榨菜，炒个肉丝，下个面条也是很好，给你。哎，榨菜，都送给你。阿姨说，带了2块钱搭吃，如果没卖完，回去的车费都没有，是吧？阿姨，
没关系的，应该的。哎，对。阿姨，我还给2块钱切费给你，赏钱给你。对，2块钱赏钱。谢谢哦。再见了哦。好，阿姨慢慢走啊。送的。